赌王前儿媳大秀身材，穿短裙长腿吸睛，离婚两年被指越来越网红脸。近日，赌王前儿媳齐娇晒出靓照，大秀好身材，立马引起了网友们的关注。曝光的照片中，齐娇穿着黑色吊带短裙出镜，脚蹬高跟鞋，画着精致的妆容，对着镜头凹出不同的造型。只见他或拿着玫瑰靠在墙上，或坐在椅子上和吧台上翘起二郎腿，举手投足之间女人味十足。已经生了两个女儿的他，皮肤仍白皙紧致，看不到一丝瑕疵，身材苗条无发福，一双美腿又长又直，格外吸睛。齐娇过去很爱留长发，离婚后将头发剪短了，且一直没有留长。这让她的气质变化很大，没有从前那么温婉，气场越来越强大。网友们看了齐娇的这组近照后，纷纷留言表示她变得不太一样，有人甚至说她越来越网红脸。